大家好，我是道义文斌。今天我们来讲一个最重要的疾病，就是高血压。高血压和癌症等等一系列的慢性病，全部是属于命运之病。也就是说，光医疗手段是不能治愈高血压的，你必须配合这种非药物手段，包括生活方式啊，包括改运啊等一系列的方式，你才有可能解决高血压。那高血压能不能被治好？按目前的那个治疗高血压的手段来说，纯粹医疗手段是治不好的。那如果配合了其他方法，有没有办法治好？能，血压能下来，能，我试过。高血压这个病是检验你的中医水平的最重要的指标。你如果能够攻克高血压，那你中医是成功的。好，那个，我们呢说说具体的吧。高血压呢，这个是一个血病，它一部分呢是明显的血虚，一部分呢是明显的淤血，一部分呢是血虚跟淤血，两者都有可能。然后呢，它的收缩压呢都跟心密切相关，它的舒张压呢跟肾密切相关。大家注意，我说的心肾，包括我在我的频道里所有的说的脏腑，全部是指中医的概念，它跟西医所说的心啊、肝、脾、肺、肾是完全不同的，大家要注意这个概念。然后我们来说说具体。如果是血虚的话，你看有些那个高血压，它具有肺部症状的，那比如说支气管哮喘啊，然后咽喉部的不舒服啊，还有一些呼吸的症状啊，然后呢，还兼有呢这种心窝心下，就是胃的部位，这个腹部，还有呢小腹这些症状。这种情况呢，我们把它归纳到肺太阴产生问题了，这个比较特殊。像这个情况呢，你可以用那个小须弥汤。小须弥汤呢，实质上就是那个肺呢它比较实的，然后呢血呢比较虚的，所以它这个方子呢有用麻黄，里面有包含的麻黄汤，也包含着那个四物汤的影子，补血的影子。然后当然它还有那个这种人有可能他那个胃比较热，他用点石膏。然后呢脾呢也是有问题，有点虚啊，所以会用到人参啊、党参啊这一类的，甘草一类的。好，这个方子呢，那个在大陆中医界呢有很大的争议。有人说呢不能用，高血压不能用，因为有麻黄有桂枝。有些人特别喜欢用，我觉得麻黄这类药不要害怕。麻黄在西方大部分国家它是被限制使用的，但我做过麻黄方面的使用的很多实验，不要怕。我剂量用到大我也不怕，我自己就吃做实验，没有什么问题。然后呢，除了肺跟太阴以外呢，第二型的高血压呢是
有明显的那个血虚症状，血虚症状，那大家知道这个用那个四物汤，用四物汤呢，这种情况呢，往往针对的是有可能是太阴，也可能是太阳，厥阴有时候也要用。第三种情况跟血虚相关的呢，是那个舒张压特别高。这种高血压呢，西医里面有个名字叫肾性高血压，它呢用七物降下汤。这个七物降下汤呢，里面实际上也有那个四物汤的，也有四物汤。然后呢，里面用那个钩藤，只要高血压有头部症状，全部可以用。然后呢，用黄柏，然后呢，加了一点那个补虚的黄芪。第四种跟那个虚相关的高血压呢，是那个水肿性的高血压。高血压产生水肿，那你就要用当归芍药散。好，这是一种跟血虚相关。第二种呢，跟淤血相关。跟淤血相关呢，这个用的非常第一个方子，下面第一个方子呢是大柴胡汤。大柴胡汤呢可以加一些钩藤或者桂枝茯苓丸。这种情况呢，这个病人往往是有那个胸胁部的症状，然后肩膀呢往往痛，然后大便呢往往有便秘。好，这个情况，国内的金方大师呢，他治疗心血管疾病，往往把这个方子的组合呢，作为一种固定模式、固定的套路，这个我相信是很有效果的。好，现在淤血的情况讲好，我们来讲第三种情况。这种情况呢，有可能淤血，有可能血虚。那个有一类呢，就是是肝火，那个或者是厥阴之火，当然稍微带一点那个心火往上跑，就是头部症状比较明显，头晕啊、失眠啊、脸上红红的，牙齿眼睛呢容易出血，或者眼睛是红血丝啊，那肩膀也不舒服，胃部也不舒服。我指的胃部是指心窝或者心窝下面一点的心下，这个位置呢，在中医里面比较特殊其实它就是胃所处的腹部。那这个说明那个有火在往上跑，主要是肝火呢，他用泻心汤、三黄泻心汤，或者用黄连解毒汤。黄连解毒汤呢，它无非是有点那个加了点去心火的药，治治，还有再加了个黄柏。然后淤血血虚两者皆可能有的情况呢，还有一种用什么呢？就是有些人便秘问题很严重，然后呢他便秘嘛，他腹部呢有可能会胀，然后他往往伴有一些那个膝关节跟肩膀症状。这种人呢，就是按他的情况用什么呢？用承气汤。好，我这个高血压讲的非常那个简短，里面包含很多情况，很多方子。这个具体的方子我全部在视频下面呢全部写着，大家呢可以那个以后碰到高血压呢，按照他的情况可以再来看我这个视频，然后去找一下到底是哪一个比较合适。高血压的情况80%-90%全部包含在这里，你到时候看看。但是有一点要注意，我再提醒一遍，
高血压，它要配合非药物手段。真正的核心技术是在这个非药物手段到底是什么？好，这个我将来有机会，将来如果有缘的话，我会跟大家这个提示一下。好，那就这样，谢谢大家。